太小。后来我给你们干嘛？欠了7.5毛。我欠钱。Standing in my stomach, I can't breathe. Standing in the mirror and it's screaming back at me. I changed my clothes 1,000 times, feel worse about what. 我们到了。哇，幸好没穿短袖，不然冷死。我感觉这里怎么比我们那儿冷啊？我们已经到了，哇，我在，我才发现在录像。按照我们现在住的地方的话，不会来特别多次，比较远，就比较过。我看一下，这个是灰色的。我比较喜欢这拖鞋，但是有点贵。这个 T House 吗？我还挺想买那个 polo 的，就是 T 恤，这是加拿大本土的一家书店那种。买书，然后很多东西都有这个书。嗯，对。看看这费包了。有一些比较可爱的杯子，对，家具。我上次看到人带背个菜篮子特好看，然后就是我也要买个菜篮子。法式，嗯，那个味道，嗯。我是想要可以跨上去的，但是这个只能手拿。我很喜欢，然后家里香香的，整个人心情会很好。对，尤其是读书的时候很烦。石头。You're right。这是蜡烛啊。啊。上上后我估计这个树就会发光。哇，那这样好漂亮啊！它那个篝火的声音，就是有那种柴石燃烧的刺啦刺啦的，真的、啊，就是白噪音。你又可以安静，有白噪音在学习的时候。嗯，男人就是臭臭的，这男人吸烟，我说好奇怪的味道。这男人吸烟，我家里从小没有这种东西，没有。对，因为我妈比较怕这些毛绒的，嗯，是圣诞节用的。我买了一个口红，这是新的口红，哎，我感觉拍出来挺好看的，这个颜色，嗯，对吧？是 Huda Beauty 的 Interview。给大家。哎，算什么？iPad， 哇，这个可爱！这 cupcake 什么的很可爱。呀，这个吗？嗯。你看这么多可爱的，你觉得这个可爱？要打一针吗？好怪哦。其实这些都是小学就有了。对。小学完剩下的。这些都是我们完剩下的。对，小学就有。这个包真是土到我心里去了。这些都是买礼物的时候需要买的。啊，终于到了！这一家是铁板的，啊，感觉这家还行。啊，这个越南菜，哎，这家也可以啊。这家看起来好像也可以啊，炒菜和饭。这家是 Tim Hortons 的。真是国民的，就是人最多。哎，吃 tacos 也可以。嗯，人也少，但人少可能意味着不是很好吃。啊，这家也好，好像还可以。嗯，对对，就炒得太香了。吃一下他们家的 poutine， 是一般第一个点都是点 classic。就食堂点菜的那种哦，感觉很满啊。这个就 Burger King 了，嗯，看这个里脊也可以，
然后那个肉也可以，卷儿也可以。哇，乌泱泱的都是人呐！是鸡肉的，这个是 poutine。哇，然后你刚刚还吐槽那个男的说他饭量好大，他家就这样。对对对。嗯，这个 poutine 我觉得还挺好吃的，其实也就是 fries 加上 cheese 的那种，是撑起来很脆。这个肉超级好吃的，很甜，然后那个是鸡肉，应该是炒面比较油。我们现在，哇，两个人出来买鞋子，结果都买了双拖鞋。我们还去了趟超市。也不早，5:30，回到家应该6:30，多了。